董卿大家好，今麦要来讲以国际化哦，探讨大日本帝国成立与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第十章哦。蒙古帝国的什么后裔哦，甲这个日俄清的这个血统关系哦。咱来知影吼，咱亚洲主要分两个民族，不管如何，你就简单甲分落啊，两个民族，这两个民族所过的这个生活，甲这个利害关系拢无共款。北方民族就是以騎馬为主的、哦、不管如何都北方民族，你包括日本也算北方民族，朝鲜、啊哦、你包括这个蒙古啦、俄罗斯啦、哦、嘿，这中亚、你中亚这国家你看都是北方民族，啊，因确实因在血统内底因有共同的 DNA， 包括伊的一挂文化，其实讲话是有一挂共同的特色，就是像伊拢草原民族。啊，拢较勇敢，拢较敢。啊，主要拢较无法律，拢用抢的啦。即个国家拢小可用抢的、即个算讲伊的状况啦。就是北方民族拢用抢的啦。因为咱较早人类足野蛮的时阵，就是即个历史。你包括罗马，你知无？罗马那袂屌的。罗马是伊即个罗马帝国，伊嘛是叫北方的蛮族入侵啊。所以才叫规个袂屌伊。吼、哦，所以你甲看，咱。这个因吼，这个中国的历史甲罗马的历史拢一个共通点，就是啥，拢叫北方民族才徛起来甲袂掉，即个蛮族啦。所以中国伊的历史甲这个罗马的历史，你用甲倒来看，咱最终一个结论就是，这个北方的蛮族哦，伫个这个中世纪的时阵足强的，伫个差不多西元1000年左右迄时阵啊，迄个北方的蛮族足强。足歹个，足恶个啦！哦，这是一个吼、哦、东方甲西方，咱即亚洲的历史甲欧洲安怎共同的一个啥物，算讲一个记忆啦。就是讲伫个中世纪迄时阵的北方蛮族足强，就是在骑，就是在骑马的民族吼、哦，实在太，你知吼、哦？太厉害、太勇、太猛哦，啊嘛太算讲残暴，啊嘛足勇敢的就对啦。这就是北方蛮族的特色哦。哦、所以你要记得咱亚洲嘛共的，咱有一个北方民族，啊了就是啊了以后，啊佫一个南方民族，迄就是，比如讲咱这台湾，咱台湾就属于南方民族的。哦，你讲讲这叫，伫咱你从啊，你若讲伫咱台湾，咱来叫这个南岛民族啦，咱就是南岛民族的，咱正的南岛民族的。啊，你若日本的人，因就是透过境的，因就是这个北方的这个啥物，咱叫做通古斯族啦，嘿，啊，因属于啥物？嘿，因属于这个北方的骑马民族啊。哦，啊，所以你也知影日本嘛讲的哦，伊嘛是北方民族哦，佮南咱这个南方民族落去夹的，迄伊个叫做日本这个民族。所以伊个民族是啥物？是混合的。啊，你佮包括这个中国嘛讲的，伊嘛是北方民族加南方。即摆我讲的是即摆的。哦，较早毋是安尼啦，当然即摆伊就是北方蛮族甲即个南方人类夹的，嘿，就是讲咱即个南岛民族啊，甲啥物，甲即个通古斯族啊，你要记得这两个民族就好啊。就是咱亚洲一直以来拢有两个问题，拢有主要两个民族，北方的他那个民族叫做啥？叫做通古斯族，南方你用啊叫做南岛民族啊。就是咱这个吼，你这个南苗这个人啦，这片人拢归拢叫做南岛民族啦，南岛民族啦。你用简单甲看，咱亚洲就是有两个民族啦。北边的拢是啥？通古斯族。南边的都是啥？拢用叫做南岛民族，那没有问题。因为较早现在你简单来分，就是有两个民族。哦，好，啊，咱来讲一个问题吼，啊，咱来想一个问题吼，俄罗斯、蒙古。你包括这个满清，你包括日本，伊拢是共同一个血脉，叫做啥？嘿，其实你简单来分，伊拢是蒙古帝国上面伊的后代，就是这個通古斯族啦。伊若要正讲叫规个血统来叫的时阵哦，伊拢有通古斯族的这个血统，伊拢是啥物？草原民族的后裔。你用个叫做匈奴，你个叫做蒙古帝国，啊是讲你把叫做这个通古斯族这种讲的，因拢共同拢有一个祖先啦，就是这骑马民族的后代啦。啊了以后，咱来知影因
这个中国地区的政治一直在有一个问题，就是啥物？有这个北方民主的问题，嘛有这个南方民主的问题，啊，拢直接起冲突啦，就是主要拢啥物民主的问题啦。因为这两个民族的生活习惯是拢无共款的。你两个你若甲强大做伙时哦，你会穿，你会变做啥物哦？你会变做内面拢咧内战，拢咧内斗。你看迄个大清帝国伊要亡的时候，伊的状况嘛是安尼。伊嘛啥物？伊嘛迄个叫做啥物？武昌起义，其实迄武昌起义是虾米款的？原就是南边的南方的人，甲北方的人袂合，迄叫做武昌起义啦。就是较早即明朝的后裔是住咧南边的人，对无？伊后尾去互灭掉个，对无？啊了啊，伊即马捡啥物人一边？捡满清人甲一边，啊，伊去做清国咯。啊了，人即个惊，人即个惊孙啊，因为拢去互受人的凌迟，即南方的人怎啊受人的凌迟啊？了伊安怎？人要起来反抗，人要起来造反啊！所以你若讲孙文哦，孙文啊，黄兴啦、啊，是蒋介石即个人，你会用甲看作伊是暴民，嘿，伊是要来起义的，嘿，起义听无？其实迄毋是起义啦，迄是暴民啦，伊迄是反革命分子啦。孙文实际上是啥物？反革命分子啦，伊就是革命分子啦，伊就是要来革命的啦。你往伫个大清帝国眼中，你也看作暴民啦。嘿，啊，因为孙文啊啦，孙文这人捌去大清帝国甲伊通气过，嘿，要夺伊个性命就对啦。啊，伊拢去啥物人保护？伊去英国保护，啊，佫去日本保护。嘿，你传你知影，所以你也知影吼，因这个中华民国这个革命吼。实际上，啥物人你背后你甲斗相共的，这个主要是日本，嘿，啊，佮英国佮美国，迄个啥物有关系？怎？佮迄个三国同盟嘛有关系。嘿，其实你这历史你规个拢啊看看的。好，咱即摆来先讲这个中华民族安怎来的。咱拄啊讲过吼，伫个甲午甲午战争了，大清帝国佮日本帝国两个感情足好的，嘿，因为已经算和解啊啦。啊！和解了以后，伊甲大量的即个算讲大清帝国的留学生拢甲送去对，送去日本。伊前后甲伊1912年要倒的进程，拢送2万的去日本学习。遮的学生啊，拢影响到后壁咱你讲的即个中华民族。你若要讲中华民族到底安怎来的，实际上就是甲遮的留日的学生有关系。吼、哦，你知道？你看迄、那个伫个。清末时哦，拢总差不多20000几个去留日的，哦，即搭倒来拢安怎？拢诶，甲即个中华民族的革命有关系。咱都包括知影足有名，你包括啥物？邱瑾，吼、哦，啊，即个啥物黄兴啦，吼、哦，啥物迄个康有为啦，吼、哦，梁启超啦，吼、哦，你包括孙文，伊嘛捌走过日本去骗人。啊，咱搁一点，兴中会甲同盟会伫个对设立的，嘛是伫个日本啊。哦，啊，我问你啊，为什么人遐尼啊好大有迄个势力伫个即个日本界设一个兴中会甲同盟会？什么原因？拢甲即个留日的学生有关系？就是即批留日的学生伫个即个外国，你知影无？伫个日本即个所在做迄个啥物反革命团体啦，迄叫做啥物兴中会甲同盟会啦。就是现在留日的学生去哦，咱看到大清非常的腐败无救啊！啊，阮这南方的人吼，阮要起来算讲起义啊，算讲要来反抗大清帝国的统治啊！啊，这个什么？咱包括日本的一挂遐的人嘛，拢非常的支持。你包括这个什么？你包括伊藤博文啦吼，迄、那个叫名什么？大威重信啦，哦，迄是日本迄时阵的内阁重臣，啊，佮全良义啦。个平信州啊，你反正拢捌听过这个名，这个人拢支持孙文就对啊，支持孙文这批留日的学生啊就对啊。你包括蒋介石嘛同款，伊嘛是参加伫个内底。蒋介石嘛捌去留日啊，伊伫个留日的时候，我是听讲伊去这个骑兵学校啦，啊，去个骑兵学校了以后，人叫伊去洗马啊啦，啊伊无爱啦。死嘛啦！伊去洗马，伊无爱啦，伊无爱做粗重的工课啦。嘿，啊伊这蒋介石伊本身就是混混啦，
伊要来混的，伊要混一个文凭的，伊唔要来学习的啦。啊，人讲你去洗马啊，你先因为你既然来制冰学校，你也要练啊，你也要带你要练咧洗马啊，啊，怎个就无爱啊？哎呀、啊，所以伊敢那日本的士官学校敢那无比啊，袂款。嘿，敢那伊后尾敢那是正武学堂的啦。伊个，但是不管如何，怎个就伊捌去过，伊本身嘛捌去留日。伊敢那留日另外，迄咱以后咱才讲伊历史，因为。这个时阵，中华民族这个时阵才起来时，甲蒋介石嘛无啥物关系，因为这是孙文因个辈老辈，蒋介石算少年辈，咱少年辈咱留在下一辈时，咱吼再来讲蒋介石的问题，因为即马这个时代是孙文的时代，孙文迄个时代甲啥物人时代？甲梁启超，你会记个？伫个中华民族这个要有的时阵，是主要拢甲啥物人关系？拢甲孙文甲梁启超有关系。因为中华民族这个定义是啥物人定义的？是梁启超定义。迄个时阵，伫个大清帝，迄时阵伫个大清帝国是哪有迄个中华民族啦？你要甲大清帝国讲中华民族，我咧呸！你要甲成吉思汗讲中华民族，呸！伊敢中华民族，伊毋是啊！你要甲唐朝的李渊讲是中华民族吗？伊甲你骨落咧，我来讲。你要甲这个，你要甲这个汉高祖刘邦讲你是中华民族吗？要读个歹去！所以我跟你讲一件代志，一开始嘛无中华民族，中华民族正港有诶定义诶时阵，差不多1900年以后才有中华民族诶。迄就是孙文甲梁启超这批人要起来革命诶时阵，用诶迄个即个口号叫做中华民族啦。啊，我跟你讲中华民族安怎来？你若你听日本天皇诶时阵，迄个历史诶时阵，你知影啥物叫做华族无？华族就是贵族。就是我是本天皇的什么，我的直属的贵族，就是我的皇族啦。皇族你往下看做，迄种叫做贵族啦，叫做华族啦。华族就是贵族，你听无？伫个日本内底是贵族呢。啊，了因这个孙文，伊就想来讲，阮袂用，就是讲，阮这批南方的人，阮袂使叫家己叫清国佬，清国佬足歹听的嘛。啊，因为吼有大量的留学生拢伫个日本，你知影？啊，伊即个留学生拢知影啥物是华族？华族就是日本的贵族。啊，了以后你包括啥物？你知影？你包括即个日本人安怎？即个因为吼，因吼算即个中国的，因即个大清帝国的留学生哦，因拢算伫个日本才受教育嘛。你包括啥物人？你知影？你包括即、這个。咱知影迄个宋教仁啦吼，伊嘛是啦吼，伊嘛是安怎你知影吼？伊嘛是伫个日本留学的啦。哦，伊是安怎？即个你知影吼？法政大学甲早稻田的啥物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咧，宋教仁。你包括汪精卫嘛是，哦，伊嘛是迄个啥物法政大学毕业的。你包括咱听过胡汉民无？胡汉民迄嘛是啊。嘿啊，伊嘛是啥？伊嘛是即个啥？即个东京警监学校毕业的。你讲蒋介石，伊嘛是共，伊嘛是迄个士官学校肄业啦。哦，你啊看，所以你啊看，伊有足侪留学生哦，你吼、哦，全部拢伫日本留学啊，前后差不多20000个。嘿啊，迄个时阵没有中华民族，无。中华民族的这一批留学生伫个日本了以后，你包括这个什么梁启超，伊就会讲来讲，咱爱用一个民族，新的民族，你知影意思无？啊，爱较好听的，啊，咱大家开会讲讲了以后，安尼咱用华族，吼、哦，啊，就变作中华民族，有无？华族甲中华民族，你看差两个字尔。啊，阮伫个，啊，阮是中国头顶迄批贵族啊，应该是中国的华族嘛，对吧？中国华族嘛，但是中国华族敢那未顺，安尼我那个改做什么？中华民族，嘿，伫个中国头顶的贵族，你知影意思无？所以中华民族就是安尼来，就是安怎伊结合迄个什么日本华族的概念，因为华族是日本天皇的贵族呢，拜托的，迄是贵族的。啊，当然你若要号一个名，你爱号较好听呢，对吧？啊，大家人拢捌的，因为迄个时阵大家人拢知影华族。华族就是日本天皇的贵族，皇族就对啊。啊，所以伊嘛讲，安尼我要回去中国的时候，我要叫家己叫啥物名？阮迄个一辈人要叫啥物名？阮一辈革命分子要叫啥？
你包括黄心凌啦、邱静啦吼，也是讲即个反正即个企业家去留，算讲去留日的家啦。因要倒来中国要企业时，啊，因要叫因家己叫啥物名？因后尾隔离结论了以后，因家己叫啥？伫咧中国上面的华族，中国上面的华族。所以叫做中华民族，所以你要知道中华民族是安怎，是甲日本借的，借啥物？借伊华族的概念，就是贵族，日本皇帝的贵族。啊，了以后，伊就甲搬来阮中国上面，因阮就用中华民族。所以中华民国就是安尼来的，甲这个中华民族拢安怎来的？拢伫日本来的。日本的啥物概念？华族的概念，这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概念，因为迄个时阵有两万个留日的学生呢，伫遐转来了，以后，因要革命，啊，因要用啥物名义来革命？足简单呢，用啥物？用即个中华民族。所以你著爱知影即个中华民族啥？啊，即个中华民族主要是啥？以即个南方人为主的，叫做中华民族，因为大清帝国的人并不叫自己叫中华民族。你要甲这个什么？你要甲这个你吼，敢要甲乾隆爷讲？啊，你叫中华民族，要乾隆爷甲你滚落去。我甲你讲意思哦，因无可能叫家己中华民族。你要甲成吉思汗叫中华民族嘛？要头甲你扇落去，你知影意思？无可能叫中华民族。中华民族就是这批什么南方的人去用欺负的人，因吼因伫咧中国什么？因准备要起来革命的啦，嘿，叫做反革命分子啦。啊，因拢叫家己叫啥？叫做中华民族啦，啊！你也知影中华民族就简单，伊就是甲日本天皇迄个华族招的，嘿！啊了以后，这个中华民国的革命就受到什么人的支持？你知无？受到日本的这些人的支持。但是我讲，不是官方都私底下的支持就对了。什么款的原因呢？因为咱的时候呢，大清帝国甲大日本帝国已经签和平条约啊啦。所以你伫个明的吼，你伫个明的所在喏，你不用含大清帝国拆破明。但是私底下拢啥物个人行为，你知影？你包括伊藤博文这安怎一堆的人，一堆的日本的政界啊，全部拢支持这个孙文，你知影？孙文这个人啊，你去中国革命，嘿，啊了孙文吼，孙文甲这个梁启超啦，因算讲要干掂日本，甲因斗三工啦。所以伊讲甲日本天皇借，你知影借因的华族，安尼阮等于阮叫做中华民族。啊，即、這个中华民族咧革命的时阵，受到日本的啥物？伊日本的支持，私底下我知影，私底下的支持。你包括足侪军费，你包括足侪钱的，你包括足侪人的，你知影足侪日本人，你知影？伊变作假的迄个中华民族的人，安怎帮助黄兴这批人去革命的？你包括迄个武汉的革命的时候，我讲内面嘛日本的军官伫个内底，甲因斗三工就对，因遐中国人就是遮南平的人啊，想要来革命啦。啊，因为啥物？因为日本人的私底下拢甲因支持啦。嘿，就是讲因为啥物？伊算即个啥物？老师甲学生的关系，日本就是老师。啊，你知影伊的学生啊拢啥物？拢即个中华民族啦。就是拢即个，敢若是甲日本天皇借啦，借伊个华族啦。啊，伊当伊个时阵，用中华民族的名义去革命啦，用即个中华民国的革命去革命啦。你包括咱后尾你讲的陆浩东的啥物“青天白日满地红”，你看“青天白日满地红”，你甲想一个问题啊，“青天白日满地红”，啊，问你“青天”内面上要紧的啥物物项？就是迄粒日头啊，就是咱大日本帝国迄粒日头啊。所以伊嘛要怎？伊嘛用青天白日满地红，有无？你看迄个国民党用迄个旗啊，车联牌迄个旗啊有无？中迄毋是车联牌，迄是头啦，迄就是日属，迄就是要感谢日本讲恁吼较早阮要革命的时阵，恁日本敢斗三工啦。私底下拢甲孙文甲即个梁启超甲黄兴这人啊，甲因斗三工啦，帮助因等于中国革命啦。因为大清帝国是无人权、无主权、落后、腐败的什么
老旧帝国主义啦，嘿啦，因为一定无效啊啦，啊伊无效了以后，因为伊毋是一个主权国家，啊，即个日本伊有家己的拍算，啥物款原因？伊希望讲伫咧中，在中国上面啊啦，伊要培植一个政权。他为什么要培植一个政权？因为要避免中国去用并吞，因为迄时阵啥物人要甲并吞，你知无？俄罗斯帝国准备要甲啥物大清帝国规个吞落来，所以吼，因吼日本迄个时阵私底下因就一个看法讲，我袂使你予中国这片土地去予俄罗斯帝国吞去，吼啊！你既然大清帝国你派遮尼济人吼，你来我日本来遮做留学生，安尼我即批甲你训练就好，等于中国帮恁革命建立一个新的国家，叫做中华民族。嘿，啊，这个由中华民族成立的国家叫做啥？叫做中华民国。你还记得新中会、同盟会伫个倒位成立的？是伫个日本成立的呢。啊，伊为啥物伫个日本了成立新中会甲同盟会？日本的下骹手底遐人全部拢甲斗相共啊，包括遐武器弹药，你想会到足济名，你包括军官嘛招用呢。你知影意思无？军官，所以日本的军官啦，全部拢参与啥物中华民族的革命呢？所以中华民族的革命实际上啥物人干到完成的？是啊，大日本帝国伊遐下骹手站遐啥物遐武士帮因完成的，因为遐拢师生关系啦。因为日本遐就是神，你知道神圣啦。啊了，因为吼，即搭啥，即个孙文者，你包括啥物陈其美因啦吼，你包括即个宋教仁因啦，汪精卫因啦，有无？哎、欸，你包括孙文啊，你包括这个什么陈其美、什么胡汉民一堆的家呀，你拢全部拢留住的啦。啊，拢受到什么人的帮忙？受到日本遐什么遐武士的帮忙，就是遐什么遐算讲遐军官啦，算讲遐啥，算讲遐算讲伫个日本遐啦，较有头有面的人跟他斗相共啦，借因钱、借因武器、搁借因人，你知影意思无？麻烦恁家叫做中华民族的。留日的学生，你爱等于中国革命，你爱创立你的国家叫做什么？叫做中华民国。嘿，所以你爱记得中华民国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迄什么意思？迄就是主要你感，迄就是主要你感谢日本人较早因帮助因什么伫个中国革命啦。因为日本迄个时阵真正有记录是有足侪钱的，你包括足侪人的，佮足侪。武器你知影哦，伫咧咱台湾你知影哦，送过福建，也是广东帮伊革命的。因为你爱记的，迄个时阵的台湾一定是啥物？大日本帝国的属地。所以咱哦，足侪军火你知影，拢伫咧这个你知影哦，台北港偷偷啊运到倒去呐，运到广东去，帮伊革命的啦。嘿，反正你拢唔知影这历史。所以孙文茂有一段时间来带过咱台北对哇，啊来咱台北嫖妓啊。你凡是应该捌听，你捌听过这个故事。孙文敢那来过台湾，敢那三件。啊，伊来台湾三件，拢要创啥？拢要招输啦，招输军火等于广州要革命啦，爱钱、爱人、爱武器啦。啊，你伫个大清帝国，你无可能摕到这个物件，所以拢伫个咱啥物？咱伫个台湾做转运站。所以孙文的时阵，捌较早伫个台北，差不多敢那来三件的款。敢那嘛，甲咱台北的一挂有头。有名的人算讲，敢那有一挂，算讲有一挂，算讲敢那是接触啦。啊，因承诺吼一件代志，伊迄个向日本的这个官方哦，孙文哦，孙文伊家己讲的哦，伊讲阮这个吼中华民族，阮以后若革命成功的时阵，阮甲东北，你知影意思无？鸟恁日本，因为东北迄片土地，唔是阮中华民族的，迄伊啊拢是北方的蛮族。我们即马吼，我们家革命个个 NN 水先杀杀出去，啊麻烦吼、哦，东北你知影吼，交恁日本，啊迄个时阵东北是啥物事吼？是迄、那个，你若讲照迄个时阵呢，这个日俄战争了要这个普兹茅斯的条约吼、哦，这个东北利益要交啥物事？要规个拢交日本，因迄个时阵孙文吼、哦，甲这个日本的官吼有一个密约。密约讲，咱甲大清帝国甲分掉。你吼，迄、那个日本吼，恁去分这个东北。
啊，阮即个中华民族，即个日本的留学生，阮转去去分吼，即个南平的中华民国，就是即个中华民族，阮南方人要建立阮家己的政权。嘿，啊了以后，因就协议好啊，协议好了，所以我讲，所以孙文是卖国呢，你知影意思无？伊伫咧日本是卖国的呢，伊甲从伊甲啥物卖掉，伊甲即个满清国卖掉，满清国也毋是伊的名下，伊哪有共卖？你知影意思？所以孙文即个是我讲笨手啦，伊吼摕。拢毋是伊个名，你卖卖人啦，迄也毋是伊个啊。满清国迄个是伫个啥物人手头？伫个大清帝国个皇帝手头呢。所以你有当时你听中国人你讲个话，你就爱足注意。伊拢摕，拢毋是伊个名项哦，摕来你知影做交易。啊，拢哦空嘴薄纸啊，你知影意思无？拢打空包弹，拢无个名，拢你家己底下舞啦，你知影意思？所以因中国人就爱摕起嘴底下乌白讲个啦。啥你乌白讲，拢啥毋是伊个名啦，你全部你卖人啦，迄就是因个啥物卖空卖空啦，嘿啊，你有感觉足好笑个吗？伊讲，我当伊革命个时阵，麻烦你甲我斗三工，啊，我甲单板尿你就对啊，你知影意思？迄也毋是伊个名项，你若讲今迄是伊个名项，你若讲安尼卖就对啊嘛，但是迄毋是伊个名项呢，伊拢摕别人个拳头去争石狮，迄就是安尼啊。迄拢毋是伊个名，伊摕去卖呢。伊讲我东北个利益，我规个拢卖恁日本。阮干呐爱管呢即片，阮要来做一个中华民族。所以你甲看孙文吼，即个人真正是嘛是强盗啦，嘛是诈骗集团啦，嘛去日本啊吼，靠伊嘴嘴安尼乌白去人骗。你知影意思无？啊日本人听甲足爽个，你知影无？讲好好好好，我甲你斗三工。嘿，伊嘛听甲足爽个，你知影无？啊好，我甲你斗三工。所以吼，即个吼。孙文吼，这人就厉害啦！伊就干呐靠伊迄支嘴哦，伊就骗着啥喏，骗着钱，佮骗着弹药。所以这个人就是厉害，所以伊就是足敢讲的。迄支你知影无？迄个敢，啊，佮迄个嘴水，你知影？伊就敢讲。嘿，啊了，伊就甲即个啥物，即个啥物梁启超啊、胡汉民因遮哦、黄兴遮，规个拢伫咧日本啊，伊佮招一个同盟会佮兴中会。哦，啊！你也知影同盟会甲兴中会因咧讲啥？第一，因咧讲啥？满汉分家啦，甲满洲国以后要交予日本就对啊啦。哦，啊，阮要设立一个中华民国啦。你也知影兴中会迄个蜜月足要紧个哦，伊会影响到后壁即个为啥物满洲国甲中华民国个地位哦。因为因迄个时阵伫个兴中会甲同盟会是因共答应个，孙文共答应个。你知影无？孙文就是迄个中华民族的头啦，嘿啦！啊，伫咧日本的所起的一个会了以后，伊甲日本迄个官方私底下有密约啦，讲你帮助阮革命，阮革命若成功了，阮这个中华民国若成立的时阵，阮甲满洲国让互恁日本啦，嘿啦！伊就摕拢毋是伊的名了，伊要卖日本，因为啥物款的原因？因为伫咧迄个时阵啦吼，这个普兹。毛之条约甲即个甲午战争了以后，即签的即个下关条约，即、這个日本拥有东北所有的权利啊，对无？安尼规矩，即马既然你的手头，我送你啊啦！我孙文我嘛卖啊，你知影？我较大方的，迄嘛毋是我的名项啊，迄嘛毋是阮南方人的名，迄是大清帝国皇帝的代志啊，迄也毋是我的土地啊，所以伊就伫个即个同盟会啊，伊就甲东北卖掉伊啊。哦，所以后壁才有这个哈，这个啥，这个满洲国的问题啦。啊，咱来讲一个问题哦。大清帝国的皇帝，伊主要下面有两个国家，北边的叫做满清国，迄叫做关外，迄嘛不属于这个啥物，这个中国的，也不属于这个中华民国的。哦，你要记的，这是最要紧的概念。因南边这个中华民国，伊是伫个关内南边的遮的，关内以南，你拢叫做中华民国。因为迄伊个国土无毋对啦，迄伫个秦始皇以来吼，即搭拢叫做中国，拢叫做 China 啦。吼、哦，因为秦始皇了以后，即片土地关内就是即个啥物，长城以南的所在拢叫做关内啦。嘿，关内即个所在拢叫做啥物，叫做中国啦。啊，那即个关外即个所在，东北即个所在叫做啥？叫做咱后尾叫做满清国啦，满洲啦，吼、哦，这是女真人伫住的所在，应该国土伫咧遮，叫做女真族，还是你要叫伊满清人拢会使哩。
啊，这就是金人的土地，金人的土地啦，满清人的土地啦。哦，啊，所以孙文哦，伫咧兴中会时，伊就做，甲这個同盟会，伊就做一个决议，讲，阮这个中华民族，阮后尾若转去中国革命成功的时阵，阮甲东北的利益完全，阮拢无条件让予日本。啊，麻烦你日本帮阮啥物？中华民族革命。就是帮助阮这批南方的人来革命就对了，阮要甲北方人啊拢甲赶赶出去。所以孙文讲一句话叫做啥？驱逐鞑虏，有无？恢复中华。所以迄个中华就是安尼来的。迄个鞑虏啥物人？就是北方人，北方迄个满清族，我要甲你呼呼出去就对了。啊，了以后你会叫日本统治，啥物款的原因？因为日本即摆伫遐占的，嘿，伊。透过两个条约，透过马关条约，啊，甲啥物条约？甲普兹茅斯条约。即摆日本伫占中国，所以孙文安怎顺水推舟啦。伊就讲吼，咱来甲大清帝国安怎和平分家。北边的叫做啥？叫做满洲国。南边的叫做啥物？中华民国。啊，就是阮即批中华民族，我们等于革命啦。孙文、黄兴英吼，即批啥物广州起义啦，武昌起义啦，一大堆的起义有无？啊，伊拢打着啥物旗号？打着中华民族的旗号。啊，迄个时阵还无中华民国咧。啊，你也知影中华民族安怎来？你才知影中华民国安怎来？啊，佮伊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是安怎？是要感谢日本讲恁伫个兴中会、同盟会，你敢斗三工？你甲武器、弹药、人脸拢借阮即批中华民族要等于革命？哦，这甲留日的学生有关系哦，这是非常的要紧的哦。啊，因为吼、哦，你爱知你包括孙文、蒋介石这批人、汪精卫这人，这大拢是日本教出来呢。啊，日本人咱讲实在话，伊吼神圣对学对伊这個学生啊拢就好个。你只要叫日本人教过了以后，伊一世人拢认你做啥？做你的学生，伊拢把你当作学生啊，把你当作家己的人。嘿，你知影？因为日本较早的教育就是安尼。老师拢对先生就好，真正你家去问，就是有迄个师生的感情啦。啊，所以你这个孙文，恁这批人，你包括蒋介石，你包括汪精卫，因后尾拢等于革命的时候，我讲，拢一直以来了，啥物，拢甲这个中国，你知影无？拢甲日本啥物，拢一直有联系啦。你包括这个啥物，迄、那个汪精卫，伊为啥物？伊后尾安怎？较早去投降日本，啥物款的原因？因为迄拢伊个老师啦，日本迄边就是较早甲因教的啦，所以吼，传因知影日本会甲因斗三工啦，因为念啥物念师生情啦，啊，佮有啥物啊，佮有利害关系。日本人讲感情嘛，讲利害关系，因为迄片土地炮死嘛，袂使去交俄罗斯就对啊。这是日本的这个啥物利害关系，啊了啊嘛有日本的感情，就是啥物？蒋介石甲汪精卫这批人，全部拢啥物人学生啊？拢日本的学生啊啦！你知影意思无？恁即摆读的历史拢唔对的啦！我这讲的这是正的啦，正的历史，因中国的历史都是安尼啦，都、就是中华民族、中华民国是安尼是安怎来的？都、就是日本甲因斗三共的，所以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是安怎来的？有无？青天白日满地红，你看咧青天中迄个是日头呢？迄是日数的呢，迄就是讲，阮吼即批伫日本的学生啊，要倒来中国革命，所以阮用一个青天白日满地红，啊用中华民族的名义，吼、哦、啊起来革命，啊革命了以后，伊即个中华民族，伊就安怎，伊就叫家己叫做中华民国，啊是以南方人为主的，南方人为主的，叫做中华民国啦。哦，中华民族，所以你要知道中华民族啦，伫个华族来的，都、就是伫个日本的一批啥，中国迄个啥，迄、那个大清帝国的留学生，都、就是这批南方人，因为吼、哦、受吼、哦、这个北方人的啥物压迫，你爱去听上一章，你这一章再来听的时候，你才听有，这非常的要紧哦，这因为吼、哦、过来要讲这个满洲国甲中华民国安怎来的，咱日本都是照较早的协议来的。入去中国，甲因分家分做两个国家，叫做满洲国甲中华民国，就是安尼，就是啥物，甲孙文讲好个啊。嘿，甲算讲即个孙文哦，甲即个用即个官方，甲日本的官方哦，私底下讲个。
讲要甲大个，要甲大个新帝国剁做两半就对啊，一半叫啥？一半就是满清人的这个满洲国，啊，一个就是啥物？以我这个南方的汉人为主的呀，诶，这个中华民族啦，中华民国啦。所以你要知道，即马联合国上面它有一个中华民国是安怎来？是日本帮因设的啦，是孙文因等于讲，因要叫做中华民族、中华民国的啦。你吼，包括即马阿强啊，伊嘛叫家己叫做中华民族啊。迄到底啥物？到底因中华民族安怎来？中华民族就是伫日本的华族来的啦，叫做中华民族啦。哦，啊，就是留日的学生伫遐派转来，讲要来中国革命的啦。迄个时阵还无共产党的啦，共产党伫中国有的时阵，伫1919年，啥物人带转去？叫做陈独秀啦，甲张国焘因啦，陈独秀因啦。迄个时阵才有中国的共产党了以后，才有毛泽东的啦。啊，无一开始啊，无毛泽东的啊，系啊，因为迄中国1912年迄个时阵啊，无共产党的，嘿，共产党伫中国有的时阵，伫1919年，嘿，因敢若第一件伫中国头顶共产党伫遐开会，啥物人做主？啥物人做主席？陈独秀，迄是中国第一批啥物共产党？迄就是以后啥物？以后的中华人民共和国，伊嘛家己叫家己叫中华民族啊。所以你要足清楚的，中华民族伫倒位来的？哦，中华民族就是迄个留日的学生伫日本。啊！伊知影讲吼，啊！我当伊要革命，我要用一个较好的名，我要用啥物名？了以后就是迄个时阵，留日的学生拢知影华族，华族就是日本天皇的贵族。啊！了以后，伊就讲安尼华族好听，安尼我当伊我伫中国的华族，我归个叫做中华民族。嘿，所以中华民族、中华民国就是安尼来的，都是受到日本的帮忙，吼、哦，私底下跟斗三工，拢老师。道三江什么神仙？不，就是神，伊这个神仙啊，伫道三江这个学生啊啦，你包括这批留日学生过去，拢是日本的什么学生啊？你包括咱知影蒋介石、汪精卫、陈其美、胡汉民，拜托，这搭全部拢留日的呢。你包括阎锡山，这一批全部拢留日的啦。啊，这拢是什么日本的学生啊？哎，啊，所以因这批拢等于革命的时阵吼，因就安那打着一个口号叫做“中华民族”。所以你要记得中华民族是安怎来的？你包括陆浩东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是安怎来的？拢甲日本有关系有无？我即马讲安尼，你规个拢倒会起来无？这足要紧的哦，这就是中华民国正港的身份啦，伊日属的啦，伊是日本人在甲斗三江的，背后在甲斗上手的，才有这个中华民族、中华民国的。啊，你知影？为啥物讲蒋介石伊嘛叫家己叫做迄个中华民国，啊，汪精卫伊嘛叫家己叫做中华民国，啊，因两个拢叫家己叫中华民族，到底这个名拢伫咧倒位来的？我安尼甲你讲，你就哦，原来中华民族就是伫咧日本的华族来，哦，对，哈、啊，中华民国迄个青天白日满地红，迄嘛是日本哦，啊，对啊，迄就有影日本啊，你看中迄粒日头，迄伊迄毋是车链的，迄是日头啦，你莫遐戆戆哦，你。迄个图腾爱看有，迄日属啦，你知影意思无？迄是日本人的学生啊啦，等于中国革命的啦，迄日属啦，吼、哦，我咧甲伊画个白啦，所以伊拢叫家己叫中华民族，家己叫中华民国啊，原因就是伫咧遮啦。你包括汪精卫、吼蒋介石有无？因两个嘛是拢留日的啊，这是真的事实，咱袂用讲这无。啊，你包括孙文的时阵。新中会、同盟会奇怪，阿姨那拢伫日本势力，奇怪，你咪感觉怪怪吼？新中会、同盟会拢伫海外成立的呢，啊，拢伫倒位，系啊，拢伫日本，哦，一个伫咱日本的这个，敢若唔在倒位，敢若日本的本土，佮一个伫咱台北，嘿，啊，孙文哦，敢若来咱台北来过三件，啊，伊来吼，拢要做啥物啊？拢要来讨钱，拢要来招书，要甲军会安那稳。运转去中国革命，啊，拢啥物人甲伊斗相共，拢日本甲伊斗相共，帮助因钱，吼、哦，啊，帮助因武器，啊，佫人佫借伊，借伊安怎革命，安怎带军队，安怎训练军队，
讲老实话，拢甲啥物，拢甲日本的私底下咧斗三工有关系。嘿，拢只日本的啥物有头有面的甲因斗三工。嘿，所以伊家己叫家己叫中华民国、中华民族。哦，这非常的要紧哦。吼，你要知影这个中华民国、中华民族是安怎来的。好，啊，过来了以后吼，咱就讲到辛亥革命的问题啦。吼，你知影为什么辛亥革命就是讲，因迄个算讲伫个清末的时候，大清帝国伊上后尾迄二十年啦吼，伊本来嘛要成立一个主权国家，但是伊安怎，伊拢无在了完成，因为什么款原因？因为满清人家己知影伊是北方的人，伊看袂起南方的人。你讲要作为共同组一个国家，拢看作家己人，无可能。人因袂，你包括慈禧太后就好啊。你敢知伊安怎讲？伊伫个辛丑合约啦，就是八国联军啊啦，伊咧讲的迄个辛丑合约头顶讲的话啦。伊安怎讲？你知影无？伊讲量中华之物力，竭于国之欢心。伊就是讲啊，反正无差啦。中国这片土地啊，讲到是嘛，唔是阮满清的故土啦。你安怎布，你安怎卖，拢无要紧，反正拢全部讲是，迄拢是我的家路啦，拢我的家财，你知你安怎卖啦，知安怎布无要紧啦，你知影意思无？所以伊就讲一句话，讲量中华之物力，竭与国之欢心。即句话你反正拢听无？伊的意思讲，这片土地，中国这片土地，唔是阮的啦，你知影意思无？咱这个头顶的这个财米吼，咱只要有法度吼。别个国家欢喜，咱就尽量让伊欢喜啦。反正大家来分啦，你知影意思无？中国也毋是国家，讲老实话，伊也毋是主权国家，伊是一个殖民地啊。咱吼，大家来甲分，哪有差？对无？所以你要想一个问题，讲为啥物俄罗斯一直要并吞中国？吼，你包括英国嘛，足想的；你包括日本嘛，有这个想法。啥物款的原因？就是这毋是一个主权国家，伊是一个殖民地的地位。所以伊随时拢会去用兵啊！虾米人想要甲食落来？俄罗斯帝国一直想要甲食落来，伊的野心上大。啊，咱日本嘛要甲食落来，咱日本为啥要甲食落来？因为惊叫俄罗斯食伊。你若叫俄罗斯食伊，我甲你讲吼，没完没了。今日代志我甲你讲足复杂的。嘿，所以咱日本为啥物较紧要甲中国食落来？因为咱若无甲食落来，伊会叫俄罗斯食落来。啊，若俄罗斯食落来就惨嘛呢？你知影意思无？伊会搁大屠杀呢？你看迄个蒙古帝国，因个北方人伫主政的时阵，迄是足粗残的咧，起兵拢杀呢。你看斯大林就好啊，你看伊杀上侪人，伊杀出6000万人，伊家己杀家己人就杀6000啊咧。你若今仔去斯大林摕到中国，你看中国人爱死偌济，上少爱死一半。斯大林是，你知影哦，伊个我讲伊个手段绝对比毛泽东搁较凶。嘿，啊当然毛吼，这个人伊算嘛足残忍的，但是你若叫斯大林真正叫摕到，我来讲伊绝对比吼，我来讲比毛泽东搁较残忍。嘿，所以你看拢卡到啥物人权甲主权的问题啊。中国人迄个时阵就是人的一边的奴隶啦，宰人杀，宰人割的啦。啊，所以咱日本才想想讲袂杀你，咱不管如何，咱嘛爱帮助咱家己的学生啊，这批啥物，这批留日的学生，中华民族。希望讲，因回去中国，因个土地了安怎？因讲革命个成功，啊，家己去成立家己个啥物中华民族甲中华民国。啊，主要目的是啥物？无爱予中国去俄罗斯并吞去啦。啊，了以后再看讲中国因头顶个问题一直拢无在有解决，安尼袂使哩。我日本一定要家己，我一定要家己出手，一定要帮因个国家完成。若无完成哦，我甲你讲个去俄罗斯吞去个。所以不是日本侵略啦，是日本要较紧去中国头顶甲建立两个国家啦。你包括美国嘛共个，伊吼较紧用一个中国政策，较紧甲中国靠起来。你中国这片土地，我美国甲你保证，你有一个中国，你放心。安尼俄罗斯就无再着并吞中国啊。我甲你讲，迄个时阵苏联也是俄罗斯个野心，讲是因吼是要甲中国吞落来呢。咱日本无爱，美国嘛无爱。你知影意思无？所以咱为啥物要甲日苏美战甲中国占掉的原因就伫遮啦，因为惊中国阁去俄罗斯吞去啦。哇，迄个吞去不得了啊！迄中国阁有钱呢，你知影意思无？中国是以后是上有钱的呢。啊，若阁加你若阁加上即个
俄罗斯诶，这个、你知影哦，这个战斗意志，我甲你讲，全世界以后阁安怎没完没了。嘿，所以伊就足惊啥物，你知影哦？俄罗斯甲啥物，甲这个中国两个结合，迄都较早蒙古帝国呢，蒙古帝国较早是危害全世界呢，危害世界人权呢。你若认为讲这两个国家统一起来敢会好？较早迄杀偌济人，了杀一亿人呢？咱全球的人口十分之一，你知影哦？拢叫成吉思汗流掉去。这是东方的历史记录的，西方的历史嘛有记录。大家讲到成吉思汗迄个蒙古帝国，脚拢软去。哦，迄个蒙古帝国是足恶的，足歹的呢。迄是真正杀人不眨眼，迄因为你只要甲反抗，我讲伊拢甲你屠城。嘿，拢甲你杀了了就对啊，杀到一个不剩，敢若老查某的，要做啥？查某干，就是安尼。因迄就是啥物强盗，正港的强盗，啥物蒙古帝国。哦，迄有影初战机密吼，咱呐斩草除根呐，甲你不了了。嘿，你讲迄个国家就真正上强，人类历史上哦上无人权的叫做啥物蒙古帝国。嘿，你只要反抗安那拢走。嘿，这是历史上即东方西方拢记录。正港派，正港足派足派。哦，这就是啥？这就是迄个时阵，伫个大清帝国的时阵，慈禧太后讲的一句话：“量中华之物力，解与国之欢心。”哦，你要记的，这句话最要紧的，就是中国这片土地，迄个时阵是一片地，啥物人一片地？满这个满洲国皇帝啥物的一片地啦。殖民地的地位啦，无向疼惜，无人权的所在，所以这个孙文甲黄兴这个人啊，伊就得到这个啥物日本的帮忙，等于中国用中华民族、中华民国的名义来革命。过来后尾安怎嘛，其实讲是革命嘛，无成功啦。嘿，无成功，但是安怎扣啥物人赢？扣袁世凯赢。嘿，袁世凯就是啥物？咱讲的北洋军阀啦。就是较早迄啥物，迄个北洋舰队伫换头的啦，就是李鸿章的细汉的啦。李鸿章下面的大将叫做啥？叫做袁世凯。啊，伊实际上安怎？伊去掂着军权啦。人讲的安怎？枪杆子出政权啦。第，咱迄个第，就是讲大清帝国倒，伊迄款的啥物？伊迄倒去了以后安怎？啥物人第一个枪杆子出政权？北洋军阀袁世凯。哦。啊！伊一开始甲孙文英讲话，讲好，安尼咱嘛是叫中华民国，吼、哦。所以迄个第一任的中华民国大总统，啥物人？袁世凯，嘿，就是孙文吼，即、哦、批用中华民族的名义吼，甲、哦、即个啥，甲即个北洋军阀袁世凯作为联合，甲啥物人逼？甲即个溥仪逼，就是即个宣统皇帝啦。大清帝国的最后一任皇帝叫宣统，就是溥仪啦。改逼啊，叫伊退位啦。啊，这个溥仪的妈妈，吼、哦，溥仪因为那时溥仪敢那五岁啊，六岁尔。啊，这个溥仪的妈妈就讲好，安尼我同意讲，就是阮这个大清帝国安怎，阮退位就对啊。嘿，但是我讲哦，伊是替大清帝国的位尔哦。伊这个满洲国的皇帝伊无提哦，你知影意思无？伊是两个国家的皇帝哦。哦，啊，只是咱嘛爱讲一个问题啦，因为迄时阵中国的土地因东北，你知影哦，就是关外去有啥物人霸占，去有日本霸占。嘿，啊，伊用迄款的伊主要用啥物款的条约呢？伊主要用这个普兹茅斯条约啦，就是日俄战争了以后啊，日本伫脱管啦，脱管啥物？脱管这个东北满洲国。啊，所以才有这后壁这个九一八事变啦。嘿，其实拢甲遮有关系啦。你要了解遮历史，就是讲，因吼，因迄时阵吼，因即个大清帝国溥仪要退位时阵，伊全是两个国家的皇帝，伊是满洲国的皇帝嘛，是中国的皇帝。啊了以后，伊即个中国的皇帝安怎伊甲退掉？伊讲阮袂做中国的皇帝。啊，即个袁世凯伊就甲即个中国的皇帝摕咧手头了以后安怎？伊就安尼照安怎？伊就来做一个啥物叫做中华民国，叫孙文，叫日本的意思，你知影无？因为日本迄个时嘛支持啥物中华民国啦，
嘿，啊，因叫家己叫中华民族，所以中华民国是啥物人？啥物人设立的？孙文甲即个袁世凯共同啊啦，讲好话，讲咱就叫做中华民国。哦，啊，背后啥物人支持？日本人支持，讲好，恁就是叫中华民国。所以咱第一件的中华民国就是安尼来的。哦，这非常要紧，你要知影中华民国头甲尾迄时阵发生啥物代志。好，啊，因迄时阵溥仪才五岁尔，退位才五岁尔。伊嘛阁怣怣，伊阁囝仔咧啊！你讲伊要倒去做满洲国的皇帝嘛无可能，因为迄个时阵满即个满清国的拢伫咧啥物人手头？伫咧日本的手头，日本啊阁咧托管的啦。伊迄个时阵日本啊无东北的主权的，伊干那滴啊？伊干那滴占领？啊，按照啥物条约？按照马关条约甲即个普之毛之条约，你家己去好好看迄个条约。把所有上面的权力拢啥啦，拢交日本，交啥，交大日本帝国的天皇。你要记得这足要紧，因为过来就是啥物，溥仪过来大汉啦。溥仪大汉了以后，咱日本人啦就该迎回去做满洲国的皇帝，甲这拢有关系啦。这就是正港的历史啦。是咱讲一个实话啦吼，迄、个大清帝国这个皇帝退位是退哪一个皇帝？退中国的皇帝啦。满洲国的皇帝他没办法退，因为他本来就是满洲国的皇帝啦，啊，他也是中国的皇帝，啊，共同去组一个帝国叫做大清帝国啦。你知影意思无？伊就是两个皇帝，就是满清国的皇帝，啊嘛是中国的皇帝，啊，这两个累合叫做大清帝国。哦，你要记得，这是最要紧的哦，这是最要紧、最要紧的一个概念哦。就是大清帝国下面有，你知影有两个皇帝，第一个叫做满清国的皇帝，第二个叫做中国的皇帝。啊，这个中国的皇帝嘛是满清国的皇帝，叫做大清帝国的皇帝。啊，你这个大清帝国的皇帝若退位的时阵啊啦，你这个中国你嘛爱让，你嘛规拢爱让出去，让啥物人？让孙文甲袁世凯。吼、哦，啊！这个孙文跟袁世凯就安怎？伊就用啥物？伊就用中华民国这个名号安怎建立伊个国家，叫做中华民国。啊，第一任的大总统叫啥物人？叫做这个袁世凯。吼、哦，啊，另外这个满清国的问题，就因为溥仪个细汉。吼、哦，你还记得那时溥仪个细汉？溥仪吼、哦，伫个迄个时阵，伊退位的时阵，溥仪才六岁尔。六岁，啥物还阁唔知影咧？伊无可能等于满清国做皇帝啦。伊迄个时国家阁规个拢在乱，啊，阁日本迄个时阵啊，伫托管东北。嘿，啊，溥仪阁细汉，啊，即、這个溥仪吼，溥仪妈妈吼，甲即个袁世凯有讲好，讲咱来签一条，我保留紫禁城，我继续伫遐住，啊，剩咧袁世凯安怎全权去处理？好啊，所以中华民国就安怎，就是安尼妥协出来。就是袁世凯甲迄个溥仪的妈妈安怎做协议？嘿，安怎和平分家、满汉分家？你听无？阮满清人，阮倒来关外住过阮满清人的生活。啊，你吼，即、這个南平的人，你叫做中华民族，恁好啊，去恁南平好啊过生活。安怎？满汉和平分家啦。吼、哦，啊，溥仪继续住咧满，住咧住咧，伊住咧对，住咧紫，住咧紫禁城。大概当时呢，大概差不多1927年，蒋介石就把因赶出去，就是伫紫禁城甲溥仪甲赶出去。啊，溥仪迄时阵大汉啊，溥仪迄个时阵差不多25岁啊。伊25岁，伊捌代志了以后，伊吼知影伊个较早故乡伫倒位，伫个款个满洲啦。所以伊后尾伫个日本个斗三江安怎，等于迄个满。去满洲这个所在啊啦，甲日本啊啦，遐、那个军官和睦合起来，你知影意思无？照孙文同盟会伊迄个时阵的决议，安怎成立一个啥物？成立一个满洲国，啊，发动918事变，成立一个满洲国。因为溥仪已经大汉啦，啊，伊吼伫个紫禁城去赶出来，赶去倒位，赶去敢那天津啊，去日本保护，因为日本知影啦，知影溥仪是个足重要的人，嘿，因为啥？因为伊是满洲国的皇帝，
因为伊敢若退退啥，伊敢若退中国的皇帝尔，满洲国的皇帝伊也袂退咧。你知影意思无？伊敢若大清帝国皇帝逊位尔，搁中国的皇帝伊逊位呢？这个大清帝国的皇帝哦，实际上就是什么？就是中国皇帝啦，中国的皇帝啦。啊，伊这个满洲国的皇帝伊无退啦，因为伊本来就是迄伊袂用退啦。啥物款的原因？迄伊祖先的土地伊无在了退啦。你知？你知影？迄就因的主权，因无在了退，溥仪无在了退啦。伊袂用退满洲国的皇帝，因为伊本来就是伊啊啦。敢若讲日本天皇，你要叫伊退位？哎，我问你啊，退位了日本这个国家要安怎？嘿啊，因袂使退位的话，恁就伫个遮。你讲日本天皇会退位无？袂，你看，因为你日本这个国家就是爱天皇。共的，你这个满洲国，你就爱需要啥物人？你就爱需要溥仪，共款的意思。嘿，因为迄是因较早因的土地，因祖先的土地就伫个满洲啊。努尔哈赤迄时，伊就拢伫个满洲，拢伫个关外啊。哦，我咧讲啊，所以你要足清楚啥物是大清帝国。伊下面有两个国家，一个叫做满洲国，一个叫做啥？中华民国。这个概念你要足清楚，就是咱日本以后伊要哪帮伊和平分家。哦，所以你这个历史规拢考起来哦，既然咱中华民国是青天白日满地红，啊，家己叫家己中华民族。你要想一个问题啦，大清帝国乾隆也敢会叫家己叫中华民族？不，他个巴雷对不？那有可能？啊，迄中华民族伫遐哪来？中华民族就是日本的华族啦。哦，伫遐来，啊，就不会留日的学生都走去日本。嘿，啊了以后，人日本帮助因革命，哦，啊帮因做新中会甲同盟会，啊，当来革命叫做中华民国。啊了以后呐，伊就甲袁世凯安怎讲好？即、這个孙文甲袁世凯做伙咧谈判讲，咱叫家己叫中华民国，哦，啊咱以后叫中华民族，啊日本会甲咱斗三工。哦，啊，你知影意思无？啊，咱和平哦，啥物？吼，大清帝国的溥仪退位。嘿，啊，这个溥仪妈妈就甲袁世凯讲好，讲好，安尼阮退位。但是阮退，阮甲退，阮这个中国的皇帝呢？阮满洲国皇帝，阮无在了退，因为迄本来阮就是啊。你爱足清楚这个概念哦，因为过来就是讲，咱要讲满洲国甲中华民国的主权的问题，啊，甲人后尾。美国你讲的一个中国政策，甲波士顿条约，甲波士顿宣言，这个物件拢有关联啦。吼、哦，这才是正港的啥物？因中国甲满清的历史啦。吼、哦，这个甲因中华民国，这个国民党伫咱台湾搞的诈骗交易，完全拢无共款啊。啥物款的原因？因为因无爱甲你讲实咧，所以你足济代志你会斗袂起来哦。欸，奇怪，那蒋介石是留日咧？啊，汪精卫嘛留，全部拢留日嘞。啊，奇怪，啊奈日本甲这个汪精卫中华民国甲蒋介石中华民国啊，到底是啥物款的关系？嘿，就是这一脉相承的问题啦。就是迄时阵日本甲因答应啊，恁若转去，恁就叫做中华民族啦，恁就叫做中华民国啦。啊，以后这个。美国才怎樣才遵循这个政策，才叫啥？就是一个中国政策，这就要紧的哦。这什么款原因？避免这个中国以后去俄罗斯并吞，去苏联甲并吞，所以叫一个中国政策。这个一个中国政策伫个倒位来？你知道？伫个同盟会甲兴中会来的啦。迄个时阵，日本就甲因保证啊，讲恁放心，恁回去，恁就是叫做中华民国，叫做中华民族，恁咪日本甲你听就对啊。你知影就话，恁好啊去革命，恁若革命成功，我就叫你叫做中华民国，嘿，迄叫做一个中国。所以一个中国政策不是美国提出来的呢，其实伫个日本迄个时代，兴中会、同盟会遐就一个中国啊呢。你放心，你一定有一个中国。嘿，啊，为什么要一个中国政策？背后就是俄罗斯要来甲吞掉啦，苏联要来吞中国这片土地啦。啊！要甲这块土地吞下了以后，要奴隶这些人民安怎？嘿，去安怎？去发动啥物对世界全人类的侵略啦？较早的蒙古帝国，咱无爱互伊转去啊，因为苏联想要做蒙古帝国啦，去共中间杀人啦。你看，斯大林迄个人，若去食到中国，你看伊安怎？伊嘛是侵略全世界啊！
系啊，所以就是讲，为什么有美国那嘛再三对中国人保证讲你有一个中国政策？迄原因就伫个遮，因为惊这个中国那去俄罗斯并吞去啊。因为哦，俄罗斯拢对中国有算有野心啦。所以这个日本甲美，这个美国那，因做啊那保证一个中国政策。哦，你爱了解这个物啊？哦，上面是一个中国政策，到底为什么要一个中国政策？都是惊讲中国去外来民族吞去啦，去这个北方民族上面俄罗斯甲吞去啦，因即马足惊的啦。哦，这是足要紧的概念哦。好，啊，咱即马稍微过来讲一个问题，叫做这个北方民族的问题。就是大日本帝国嘛是一个北方民族，啊，俄罗斯嘛是一个北方民族。就是咱以后讲的苏联啦吼，过来俄罗斯帝国的倒去啊，叫苏联接去啊。啊，以后咱来讲吼，这个满洲国甲蒙古边啊分家的，你也知影吼，因为迄个时阵吼，因后尾苏联甲大日本帝国有一个协议，讲咱北边拢北方民族啦，安尼咱用讲的啦，你知影意思无？安尼啦，本来这个蒙古你知影吼，甲这个啥，甲这个满洲国。伊嘛属于北方民族，伊嘛是拢咱的人。啊，不然呢，咱来讲，咱喏共同来设立两个国家啦。我苏联支持蒙古的独立，啊，你这个大日本帝国，你去支持啥物？满洲的独立，你知影意思无？啊，咱来和平甲满蒙甲分家。吼，咱就是这个蒙古甲这个满洲安怎，从这个大清帝国安怎改独立出来？嘿，就是伫个较早大清帝国的这个皇帝之下，咱个这两个所在独立出来两个，算讲两个国家好无？什么款的原因呢？因为俄罗斯伊有伊的盘算，因为你也知影吼，俄罗斯人的祖先什么人？你知吼？蒙古人。这个俄罗斯吼，就是蒙古人的子孙啊，正的。你莫看这个，你莫看。普丁面个白白，实际上伊个 DNA 对是蒙古帝国个 DNA 呢？因是迄个啥物？因是鞑靼人呢，斯拉夫民族呢。所以你着爱知影讲，普丁因个血脉实际上拢是蒙古人。啊，讲老实话哦，咱任何人类拢共，拢会疼惜家己祖先啊个啥物伊个土地。啊，这个蒙古就是啥呐？较早是俄罗斯个啥物？这个祖国啦。你也知影俄罗斯的祖国伫咧倒位，伫咧蒙古，所以俄罗斯就希望讲蒙古用独立，因为迄我的祖国呢，我哪有可能去并入这个南方人，对吧？要并入这个中华民国，无可能的代志啦。迄我的祖国呢，你知影俄罗斯的祖国是哪一国？是蒙古呢？是蒙古国呢？迄是成吉思汗的子孙啊呢？所以伊。后尾就甲大日本帝国讲好，安尼咱和平分家，吼、哦，咱满蒙做伙甲分掉，互伊伫咧中华民国独立出来。啊，当然大日本帝国没有问题，因为咱咧先马关条约甲即个普之毛之条约先，咱有答应满清国讲吼，恁以后若出问题啦，阮大日本帝国会甲你斗相共。因为这下你知影，行人一个人情啦，你知影意思无？行迄个满清人一个人情，因为人较早。赔款两亿两白银的呢，赔大日本帝国遐尼啊侪钱呢，啊算讲欠人一个人情，因为人迄是交保护费的，人迄时阵伫咧马关条约时阵就讲好啊，讲我这两亿两的白银赔予你日本，啊你这個日本啊啦，你爱保护阮大清帝国，啊咱日本啊啦嘛照迄个时阵的约束，啊嘛佫照啥物约束？照这个同盟会佮这个啥？新中会约束，各种甲孙文英讲好啊，讲好，安尼，阮要甲啥？阮要甲东北啊啦，要甲独立出来一个国家，叫做满洲国。啊，要甲溥仪引倒来做皇帝，啊嘛要有蒙古独立，因为你爱记的，俄罗斯的祖国是啥物？是蒙古国。啊，满洲国来讲吼，因为咱这个天皇甲这个啥，甲迄个啥，甲这个英，甲啥，甲这个。日本的这官方哦，私底下有捌甲孙文讲过，嘿，讲了结议讲好，安尼，阮这个中华民国成立了以后，阮都予东北独立，阮就承认伊的独立。嘿，啊了以后安怎？这个
大日本帝国啊，甲即个啥，甲即、這个，甲咱即个苏联，因后尾就协议讲满蒙分家。嘿，就是讲，咱以后伫咧北方就三个国家，第一个就是啥物蒙古国，第二个就是满洲国，第三个就是啥物中华民国。嘿，啊，即吼日本甲苏联啊，做伙拢讲好个，因为按照历史所有条约各种的名来看的时，照理讲都爱分作安尼，分作啥？分作蒙古国、满洲国甲中华民国。吼、哦，安尼安怎正式和平分家啦？这是非常非常要紧的概念。啊，因正式和平分家了以后安怎？大日本帝国甲苏联就签和平条约。吼、哦，因为迄、那个因敢有一个密约啦吼、哦，因为签迄、那个一个啥，你知无？签迄个密约啦。迄、那个签迄个条约叫做《苏日中立条约》，苏联甲大日本帝国啥物中立条约，就是讲吼，咱即马要作战啦，但是安那咱双方袂使咧作战，苏联甲日本安那不可以作战。吼、哦、啊，条约内面吼，因讲互不侵犯就对了，然后安怎你知吼？蒙古国属于我即个苏联的保护地，我苏联一定保障蒙古的独立。啊你！满你这个满这个满洲国的独立安那，互你大日本帝国安那，你去甲保护。啊，叫做啥物？叫做苏日中立条约，是1941年签的。嘿，这是足要紧的独立，算讲一个算讲条约就对啊。就是啥物？蒙古、满洲甲这个中华民国安那和平分家就对啊。啊，咱大日本帝国甲苏联安那，嘿，做伙就安那用。用吼咱国家的力量啊，保证因这三个所在独立啦，迄叫做苏日中立条约啦。你包括迄个时阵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遐共产党全部拢同意，伊嘛拢同意啊，那叫伊主要叫啥物？叫苏日中立条约来。嘿，你真正去看这个苏日中立条约，毛泽东嘛讲好啊，嘿啊，恁蒙古甲满洲国拢独立啊。阮家己叫做中华民国啊，所以你爱了解这个历史啦，就是啥物中日苏立条，你连迄、那个苏，你连啥，你连中国共产党的毛泽东伊嘛支持啊，伊嘛支持讲安尼对啊，你用去看伊讲的话啊，所以吼、哦，你老用你爱去看这个日苏的中立条约啦，啊，伊这内面讲的上要紧就是哦，满洲国甲这个蒙古国的独立啊，嘿。啊，因为吼、哦，这两个拢受到啥物保护？受到这个大日本帝国甲苏联的保护就对了。啊，这个苏联甲大日本帝国，因虽然哦，因哦，你看一个是同盟国，啊，一个是轴心国，但是因两个拢无开战的，啥物款的原因？迄就是苏日中立条约，这是最要紧的代志。你好好去了解这个历史的故事，为什么有满洲国？啊，为什么有蒙古国？因要伫咧中国内底独立出来，原因就是啥物？因是无工作的啦，哦，啊，你要了解这个条约，欸，啊，过来就是讲吼，因为咱卡到一个问题，咱即摆亚洲的问题拢是人权的问题，因为人权背后就是主权的问题，吼、哦，啊，这个国际条约实际上以后，若讲正刚你签大日本帝国和平条约时，这个你包括俄罗斯，你包括美国，拢会甲较早甲这个条约拢甲并出来。就是咱咧讲个啥物二苏中立条约，你包括较早捌签过所有条约，规个拢会冰出来看就对啊。嘿，啊，所以吼、哦，因即马中国个主权还阁有问题，因为因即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伫个最终和平条约时，可能伊爱有啥物事独立出来了，甲即个满洲国独立伫中国处理，因为你也知影占领袂使移转主权。因为你若是一个主权国家的时候，你吼较早共并吞的，你拢爱吐出来。你若包括讲日本规拢吐出来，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你嘛爱共较早的占领地拢吐出来。你爱共倒去吐，你爱共规个吐出来，你爱共做伊，你爱共满洲国甲吐出来。你包括你嘛爱共西藏吐出来，你嘛爱共新疆吐出来，因为迄毋是你中华民国的土地，遐人不叫中华民族啊。你要共西藏人叫中华民族嘛，笑死！人西藏人才无要甲你中华民族诶，你要甲蒙古族诶成吉思汗讲，你叫中华民族，要读甲结落咧，你知影意思无？
人无要甲你中华民主啦，中华民主是啥物人？咱只南平的人啦，啊，伫个中国迄片土地做个国家啦，叫做中华民主啦。啊，佮有新疆的问题，迄嘛是中华民主的土地啊。迄是啥物啦？迄是维吾尔族，迄是主要啥物的？你知无？维吾尔族即马就是迄个因中亚的人啦，嘿啦，啊，因住咧新疆迄个所在，结果中华人民共和国去共占啦。这片土地因的主权嘛，佮有问题咧。嘿，因为吼，我咧看即个西藏的人权，甲即个新疆维吾尔族呢，算讲伊的人权来讲，因并无受到保障啦。因为因即马这两个所在拢安怎叫中华人民共和国伫个努力啦，所以这是无主权、无人权的。啊，即个中华人民共和国伊本身嘛咧蹂躏伊的人民啊，所以伊的人民即马你嘛讲的拢无人权了哇。啊，伊的所在遐中国遐人民即马拢起来起反啦。嘿，这就是啥物？这就是人权甲主权的啥物一体两面的问题。就是讲，今日实际上因中国的主权还佫有问题。因的人权有问题，就是代表啥物？主权有问题。因为吼，他们不把人当人看啦，因甲人当作啥物？当作伊的利害关系啦。伊毋是要共疼惜好啊，共管理的啦。吼、哦，好啊，咱这一章咱来做一个结论，就是讲吼，咱迄个时阵吼，大日本帝国。吼、哦，甲因所有中国人拢共同一个看法，就是讲满汉应该分家。吼、哦，满清人甲即个中华民族即个汉人爱分家，安尼两个即个平和，因为即两个你知影无？互不隶属啦。你要甲满清人拢做中华民国人，人满清人无爱啦。你知影意思无？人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你要甲日本讲伊是中华民族，我咧呸！对不？你要甲菲律宾讲中华民族吗？其实迄不是同一族的啦，我无要甲你同一族啦。阮台湾人嘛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阮嘛毋是中华民族啦。西藏的人嘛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新疆的人，迄维吾尔族嘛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蒙古嘛无，讲到是伊嘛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满洲国以后人，人嘛无要甲你中华民族啦。哦，你要甲越南讲伊叫中华民族吗？啥物甲你中华民族？你知影意思无？中华民族伫啥物人才有诶？伫迄个孙文甲即个梁启超了以后，才有中华民族诶呢，对无？啥物甲你中华民族？恁吼讲到是去用五胡乱华，恁中国人恁个血统讲到是乱七八糟啦，早落去用安尼去用加过几啊件，其实讲你即摆啥物民族，即摆啥物嘛毋是啊。中华民族正刚有嘛才百外年呀，对不？人大日本帝国天皇两千年冇换过呢，人个才是正，你知影意思不？啊，你中华民族嘛才百外年呀，对不？你的主权甲你的人权，甲即马拢有问题。哦，所以你看，毋是一个国家足勇个足大安尼了，都拢无问题呢。内部的结构的稳定性呢，伊的要素呢，哦，这是非常要紧的，就是讲。咱这一章下一个结论就是讲，咱大日本帝国安怎认为讲满汉爱分家，哦，伫咱伫即个关外个制造一个国家叫做啥？叫做满洲国。啊，伫个关内即个所在，咱支持啥物？因哦，即个南方人建立的一个政权叫做中华民族，叫做中华民国。哦，啊，这非常的要紧哦。啊，咱下一章节主要就要讲来讲因即个。这个啥？孙文因吼，这个中华民国出问题啊！嘿，一直你内面军阀内战拢做袂好，你包括袁世凯北洋军阀的问题，嘿啊，一直底下正讲底下插过底下乱啦。所以咱后尾几年啊，这个设定两个国家，叫做满洲国甲中华民国，啊，还是照较早约束来的，哦，这非常的要紧啊，吼。后来呢，以国际化探讨大日本帝国成员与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的第十章哦，读到这哦，谢谢各位。